35万买一个40平的透天，你相信吗？不可能的，没有这么便宜的房子。可是我有一个朋友，他花35万买一个土地40平透天的1/8，他买1/8的十分要干嘛呢？1/8又不能够进去里面住，又不能够卖掉，他为什么要买呢？其实他买这个是大有学问的，因为他把这1/8的持分去跟法院申请了共有物的分割，而这个共有物分割当中1/8没有办法独立切出来公平的8等份，所以法院最后判决了一个东西叫做变价分割。而变价分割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法院把这整块透天拿去卖，卖了以后钱可以分成1/8，因为房子没有办法切成独立的8份来给其中一个人，所以他把它变独立的来分，而他也透过在变价分割以后，他进去拍卖买得这块房子，然后他因此买到一个非常便宜的房子。对于不动产上你有任何想要了解的，欢迎加我的官方 LINE， 如果你想要了解他怎么做到的，也可以加官方账号以后私讯问我，谢谢。